我还跟你搁这商量呢，咋的？我自己要不了二胎呀？我有都是办法，我跟你说。不是你给我回来，来，哎，你到底咋想的呀？啥玩意儿？我咋想的？生二胎呗。那爸跟妈天天催我，问我咋样了咋样了的。你说这事儿我一人决定不了啊。不要二胎，要什么二胎？要二胎？要二胎多好啊！你看人家那孩子出去俩车伴一起玩，咱家还孤孤零零的，你说？咱闺女自己这不也挺好的吗？你得这么想啊。等将来咱俩老了，你说你往医院啪一躺，到时候咱闺女连个商量人都没有，这有个小的，他俩是不是能商量商量？爸这样不行了吧？小的该说了，管拔了吧？他俩一合计啊，嘎给你板拔了，完你不就消停走了吗？你说这玩意儿有道理啊，媳妇儿。那这么的吧，想要二胎呢，你得答应我一个条件。还有啥条件呢？你得给我生个龙凤胎。这事儿我咋能决定啊？那你决定不了，那咱就不能要二胎。行，既然我都给你生龙凤胎了，你也得答应我一个条件。啥条件？其中一个孩子跟我姓。凭啥跟你姓啊？还凭啥？那生孩子99%的功劳都归功于我，我辛辛苦苦生的，那为啥不跟我姓啊？那生这孩子还有我一份功劳呢，没有我的情况下，这孩子能生出来吗？哎呦我的妈呀，那这事咋的？谈崩了呗？跟你姓指定是不行。我还跟你搁这商量呢，咋的？我自己要不了二胎呀？我有都是办法，我跟你说。不是你给我回来，来，哎，你把那话给我解释明白，什么玩意儿？有都是办法。